世界10大最危险工作，第1名外表光鲜，却一直饱受精神折磨，平均1年死20人。你是否曾想象过，在这个世界上，有一群人拿着别人羡慕的工资，却每天都在与生死搏斗？他们的工作被誉为世界上最危险的10种职业，他们的故事令人瞠目结舌，充满着神秘感和讨论性。本期影片，猫爷就为大家揭开这些职业的神秘面纱，探索他们背后的秘密。第10名，工地水鬼。工地潜水员，俗称工地水鬼，是拿命换钱的高薪职业。在工程业界内也流传着这样一句话：能上来就拿2万块吃饭，上不来就有100万请全村人吃席。在桥梁、铁路等基础设施项目建设中，首先需要做的便是进行水下打桩。在打桩过程中，如果遇到了复杂的地形或者巨大的水流冲击，极有可能出现钻头抛锚的现象。损失一个钻头要几万到几十万不等。更重要的是，设计好的图纸没办法改，桩基的位置无法变动。如果不打捞上来，后续的工作就无法继续，整个工程将面临瘫痪。为了不影响工程进度，就只能派水鬼打捞钻头。扮演水鬼的工人们穿戴着十分沉重的设备，潜入满是泥沙的桩孔中。泥下作业和潜水不一样，这种阻力会耗费很大的体力，上下一次就是跟死神斗争。第9名，粪水淘金工。潭地市场是孟加拉最大的黄金制作及交易所在地，市场中大约有400家金店和金饰品小作坊，整座城市的黄金售卖、加工、熔炼业务都汇聚在这里。众所周知，黄金在加工处理中会出现损耗，这些损耗的黄金大多存在于车间废水中，另一部分则化成金沙漂浮在空气中，最终这些黄金都会随着金店的其他污水一同流入下水道。粪水淘金工的工作就是在毫无防护设备的情况下，潜入乌黑的粪水中，把最下层的沉积物收集起来，然后再回到专属实验室，通过各种化学品把微乎其微的黄金提炼出来。运气好的话，可以收获不到半克的黄金，能卖个100元左右，还需要3个人平分。这就是生活在贫困国家人民的悲哀，他们不得不透支自己的生命，去换取少到可怜的报酬。第8名， F1 赛车手。人没事就好，人没事才能拿世界冠军嘛。虽然这是网上流行的一句调侃，但也证明了赛车这项运动的危险性。F1 从1950年诞生以来，一直被称为最危险的运动之一。速度，更快的速度是所有车队追逐的目标。早期的 F1 车手自踏进驾驶座舱的那一刻起，就将生死置之度外。有史以来，大约有770名 F1 车手，其中有52人在比赛中丧生，而算上观众、裁判，这一数字将达到恐怖的300余人。目前的 F1 赛车使用 1.6 升 V6 引擎，虽然排量不大，最大功率却可以超过1000匹马力，最高速度能超过370公里每小时。时至今日， F1 赛事虽然已经拥有了相当完备的赛事安全系统，但高速度下带来的事故发生率一直久居不下。第7名，珠峰导游。没有夏尔巴人，就没有珠峰攀登。夏尔巴是生活在喜马拉雅南麓高海拔山地的神秘族群，凭借着天生的登山能力，夏尔巴人为攀登珠峰的队伍充当向导与背夫，以生命为代价，创造了3个世界之最：成功攀登珠峰人数最多，无恙登顶人数最多，登珠峰遇难人数最多。从1953年世界首例珠峰登顶至今，已有4000多人登顶了世界之巅。而在1992年商业登山出现之前的几十年里，全世界仅有400多人登顶。可以说，没有夏尔巴人，就没有珠峰商业登山的蓬勃发展。绝大多数的登山者没有夏尔巴人，根本不可能完成珠峰的挑战。商业登山的蓬勃发展，使得登顶珠峰已然成为上流社会的一种荣誉。有评论家说道：“只要有钱，夏尔巴人能把你背到珠峰。”对于夏尔巴而言，登山客户是他们的收入来源。他们尽职尽责，冒着生命危险，也许只是为了让自己的后代不再需要为了谋生而一次次来到世界之巅。第6名，塔灯更换员。只需要换个灯泡，1年工作2天，年薪13万美元，竟然没什么人愿意做。美国一名男子曾在网络上分享担任塔灯更换员一职的背后秘辛，坦言虽然1年能赚进13万美元的丰厚薪资，
但也因为工作本身高度的危险性，导致没有多少人真的能顶住压力，甚至任何一个闪失都可能导致生命危险。塔灯更换员需要在600米的高空进行作业，只有一条绳子作为安全保障，却必须爬上由金属支架搭建而成、越往上越细的高塔。此外，在攀爬途中还存在着诸多不可预测的危险，比如天气、风速等。在400米的高空风速都能达到100公里每小时，并且因信号时间的限制，还经常在半夜攀爬，真可谓是步步惊心。就算是受过专业训练的人，往返都需要6个小时。这份高薪工作，你敢来挑战吗？第5名，阿拉斯加捕蟹人。这是全球公认最危险的高薪职业之一，更是美国死亡率第2高的工作。他们的工伤死亡率是普通工人的50倍。可能你会问，捕个蟹怎么能死那么多人？阿拉斯加帝王蟹是世界上最受欢迎的美食之一，它们肉质鲜嫩，个头大。一只帝王蟹的重量通常在3000克到5000克左右，足够10个人一起享用。在捕蟹季节，他们几乎一天24个小时不休息的工作，极度的疲劳加上寒冷的天气，只要捕蟹人稍有一点疲惫没站稳，就可能会被凶猛的巨浪卷入到茫茫大海中。据说在捕蟹的季节，平均一天就会死1个捕蟹人。捕蟹人这种需要经历巨大风险的工作，也会为他们带来丰厚的报酬。捕蟹人一年大概工作5天，一天可以赚2万美元左右。如果不是为了钱，应该也没有谁愿意去从事这么危险的工作了。第4名，战地记者。每当战争来临，人们想要清楚地了解一线的具体情况时，就需要战地记者奔赴前方，实地进行拍摄采访。在大家的印象里，战地记者似乎是一个受保护的存在，任何一方的士兵好像都不能攻击他们。确实，为了减少战争里的无辜伤亡，国际上通行一个叫《日内瓦公约》的文件。文件中的条例规定，所有不再参加战斗的伤兵以及非军事战斗人员都需要得到保护。但战争毕竟不是过家家，子弹炮弹可没长眼，看见非战斗人员还会自己拐弯。只要是在战场的人，生死就都在一瞬间。有数据统计过，从1978年开始到2018年，全世界一共有超过700名战地记者丧生。而如果把范围扩大，算上之前的2次世界大战以及多场局部战争，那这个死亡数字就更大了。战地记者其实就是没有武器的士兵，每当战火引燃时，他们就会冒着被死神抓住的风险，用相机和文字斗争，只为给我们还原战场的真相，向他们致敬。第3名，缉毒警察。缉毒警察的死亡率是其他警种的4.9倍，受伤率超过10倍。中国缉毒警察平均寿命只有41岁。缉毒警察的身份信息是严格保密的，连家人都不知道他是干缉毒的，只知道是民警。牺牲的缉毒警察墓碑上是不刻名字的，全都只刻烈士之墓，怕家属去祭拜的时候被毒贩跟踪，从而实施报复。为什么缉毒民警死伤率这么高？因为贩毒分子都是亡命之徒，这些人从踏入这一行开始就知道，只要被抓，意味着这辈子基本就没了。在面对缉毒民警的打击下，他们会殊死拼搏，奋起反抗。毒贩手上管制刀具和手枪只是最基本配置，更恐怖的还会有手榴弹。这也是为什么缉毒警察被形容是在刀尖上行走，因为他们的每一次出警都可能是有去无回。第2名，宇航员。自从俄罗斯和美国的太空计划开始以来，大约有430名宇航员进入太空，其中有34人死亡，还有很多宇航员因为辐射等问题，健康受到严重损害。早前，美国神经放射学杂志上的一项研究成果引起了人们的热议。原来，美国南卡罗来纳医科大学的研究团队将 NASA 宇航员参与太空飞行前后的大脑磁共振数据进行了分析对比，最终发现太空飞行会影响人的大脑结构和功能，甚至让其退化。不少人感慨，这太空旅行未免也太危险了，稍不注意还会被降智。但实际上，从太空回来，身体的变化还有很多，像基因变异、大脑退化、肌肉萎缩等都是家常便饭。此外，还有心脏变形等等症状都接连被发现，让人们不由怀疑，人类真的适合在太空中生存吗？第1名，韩国女星。韩国女艺人真是多灾多难，有意外去世的，有选择自尽的，还有离奇死亡的。韩国演艺圈难道真的被诅咒了？从被曝光的一些信息来判断，这些的指向不仅仅是高压下的生活，更是权贵阶层的荒诞无耻，而背后则是超级富豪的不仁以及大财阀的博弈。
有韩国议员曾经对女艺人进行过一项调查，结果发现超过40%的受访者曾经被公司强迫要求陪酒，超过10%的受访者曾经被迫要求提供服务来换取工作机会，约37%的受访者曾经在工作中遭受过骚扰。张子妍自杀一事更是轰动全国，在她留下的长达2000多页的遗书中，清楚写明她在当明星期间受过的非人折磨，被带到泰国陪10几个大佬，被逼在酒局的桌子上跳舞，方便那些成功人士可以偷窥群底，陪睡人数超31人，达到上百次。2005年到现在，韩国已经有近40位女星自杀，当年的胜利案，总统亲自下令都查不出结果。可见韩国女星就是财阀的狗，这句话并不是空穴来风。好了，今天的内容到这里就结束了。世界10大最危险职业，你觉得哪个最危险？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分享。最后再求一波点赞和订阅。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千万别忘了按下小铃铛，这样才不会错过接下来的精彩影片。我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